十三先生客气了，能够跟十三先生合作是我们的荣幸。十三先生，我要预定一套房产的名额。那么我宣布。等等，谁啊？敢打扰十三先生的剪彩仪式？是啊，真是不知礼数。沈和，你居然还没有滚出江州，看来是我太过仁慈了。十三，你得意的日子从现在开始到头了，现在赶紧跪下求饶，将所有资产交出来，或许还能留你一条小命。哦，你这是找到了靠山，来找我算账来了。还算你小子聪明，你可知道因为你的乱来打乱了这位大人在江州的布局，真是不知死活。那又如何，沈和，若不是你屡次雇凶杀我，我也不会让你彻底破产。看来我还是太仁慈了，应该直接做了你才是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事情怎么跟你说的不一样？那个龙吟大人，不管怎么样，就是这小子破坏了您在江州的布局，一定不能放过他，小的对您可是忠心耿耿啊。沈和，你应该知道的，我不喜欢满嘴谎言的人。是是是，小的记住了。看来事情并没有这般简单，这个沈和想拿老子当枪使，真是好大的狗胆。咦，这人看上去怎么有些眼熟？这位兄弟，虽然我不清楚你们二人之间发生了什么冲突，看在我们龙家的面子上，可否冰释前嫌，一起做个朋友？龙吟大人，这小子可是破坏了您的布局，怎么能跟他做朋友？您可不要犯糊涂啊。你在质疑我的话？这里没你说话的份，一旁老实待着。是，我知道了，龙吟大人，您不要生气。天哪，是上京八大家族的那个龙家吗？那可是名副其实的第一家族啊。完了，这下子真的完了，十三再厉害，那也不是龙家的对手。怎么了小子，现在知道怕了吧？不过晚了，扰乱了龙吟大人的计划，你真是该死啊。哦，龙家有点意思，此人还算有礼数，并没有咄咄逼人。龙家难道跟那个老爷子有关？十三先生，这可怎么办？你们放心，小意思啊，我来解决。不好，果然是龙家的人，本小姐可不能让他欺负了十三哥。做朋友还是算了，不是我不给你龙家面子，而是这沈赫触碰了我的底线，因为一块地皮就雇凶杀人，而且是两次，若是你会原谅他吗？天哪，十三先生居然拒绝了龙家，是我疯了还是这个世界疯了？我该说十三先生是勇敢呢还是鲁莽？得罪谁也不能得罪上京的龙家呀。这下子十三先生真的要倒霉了。十三兄弟说的没错，若是我肯定也不会原谅他。龙吟大人，你……但是我们身为商人，利才是最重要的，不是吗？你将沈和的产业还给他，以后我们龙家也可以与你合作，咱们将利益最大化，这才是最正确的选择。你说的很有道理，但是我拒绝，我这人有些较真，那就是得罪我的人必然不会有什么好下场。龙吟大人，这小子太狂妄了，他这是不将你放在眼里啊，这是在蔑视整个龙家。你再多言，本少直接割了你的舌头。我知道了，龙吟大人，可恶，这个龙吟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？十三那小子拒绝了他两次，居然还在笑。十三兄弟，你很有胆魄，不错，但是我也不想放弃在江城的布局，你若是无法做出令我满意的提案，那本少只好跟你动粗了。这有何难，你龙家与我公平合作，不就完美解决了？这小子是不是疯了？跟龙家平等合作哪来的底气？你可没有这个资格，我们沈氏集团也只能做一个附庸公司的份。十三先生未免太狂妄了，居然要跟龙家平起平坐。是啊，这完全是作死行为。切，你们懂什么？年轻人不狂妄还叫年轻人吗？哈哈，十三兄弟，想要跟我们龙家平等合作，要拿出与之持平的实力才可以。你觉得自己有这个实力吗？那是自然，既然你说你是龙家人，那么认不认得他？这十三果然脑子进水了，拿出一块破牌子糊弄谁呢？十三兄弟，你就是救了我爷的那个人。这是当初我救了一位老爷子，他给我的，至于是不是你的爷爷，我就不清楚了。没错，这是我家老爷子随身携带的令牌，前些日子还跟我提起过，不过我没想到那个人居然是十三兄弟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我耳朵是不是出错了？十三先生曾经救过龙家的老爷子？天哪，这是什么爆炸性新闻？十三先生什么时候救的龙家老爷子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真是越来越看不懂十三了。十三兄弟，你确实有这个资格，刚才是我鲁莽了，老爷子当初交代过我，若是碰见这个十三，要与他交好，如今看来确实不一般，没想到在江城这个小地方还能出现这般角色。无妨，
若是我知道自己布局的东西被其他人动了，会比你更加愤怒。十三兄弟理解我就好。十三兄弟，我们是不打不相识，我在此向你赔罪了。这可使不得。十三兄弟，我是真心向你道歉，趁这个机会，要不我们拜个把子如何？